阻塞型睡眠呼吸综合症是一个非常常见的疾病。那在台湾呢，估计有230万人有这样的疾病，但是呢，诊断率呢是将近只有1%。那这样的疾病呢，其实会造成我们的日间功能的影响，而且呢，长期呢会造成慢性疾病的发生，像是高血压、心血管疾病，甚至猝死，还有中风。那我的一个客户呢，病患呢大概只有31岁，年轻男性，什么病都没有，但是呢，却因为睡眠呼吸综合症呢，那造成中风，那影响后续的这个生活以及工作。那所以呢，在此台湾睡眠医学学会呢，我们举办了一系列的活动，那配合世界睡眠日呢，我们要提醒我们的国人，只要有这个打鼾、肥胖、睡不饱任何一个情形的话呢，那请及早的洽询我们的睡眠专科医师这个来进行诊断跟治疗。